贴着是起源大厅，那个地方我很熟。布莱恩，对上伊德拉。你无路可逃了，可怕的灾祸到处肆虐，然后你竟然就出现了。真不敢相信这地方被邪恶阵线入侵了。这里也难怪拉法姆这之间没有关联。我来攻击，抱歉，我不相信。小恐龙乖乖，你有什么我就摧毁什么。我们一起来玩吧。我们的猎物是谁？布莱恩，对上萨德。机械地精，泰坦的工程技术真不得了。哦，有挑战者，我先把加特林魔杖转起来。小恐龙乖乖，快逃！摧毁的，快逃！
布莱恩，对上，完全正常的罐子。拉法姆的喽啰，我要给你们好看。小恐龙乖乖，快逃！把我给刮到！没人可以承受我的怒火。我好像找到什么了，别担心，你一定没问题的。这是招募新血的大好机会。我并不讨厌旅行商队这种东西，其实还蛮有意思的。好好想想，布莱恩。既然是好东西，当然越多越好。小心不要掉进巨大的陷坑，好吗？布莱恩，对上，霸吞。该醒醒喽！你叫醒我干嘛？小恐龙乖乖，你有什么我就摧毁。没人可以承受我的怒火。我好像找到什么了。小恐龙乖乖，小猫回来，快回来！
的刀刃可枪鲜血。快逃！快逃！放开！完工了。这生来就是要被摧毁的。布莱恩，对上贝洛克。你无路可逃了，布莱恩，你又落后我两步了。小恐龙乖乖，快逃！我好像找到什么了。枪鲜血，快逃！这之后应该派得上用场。玫瑰我几国放开，没人可以承受我的怒火。最找不到的。真是让人心暖的景象，是间旅店。嗨，你好，很高兴能在这种时候帮上你的忙。
如果你是从这里听来的，那应该就是真的。布莱恩，对上索西斯。是泰坦看守者，看来他们启动所有安全措施了。图灵，离开这里。我需要更多法力才行。小恐龙乖乖，生来就是要被摧毁的。快逃！小恐龙乖乖，我会摧毁无礼的人，弱小的凡人。聪明的讲，你有什么，我就摧毁什么。快逃！入侵者哀悼吧。是驱离这些凡人。没人可以承受我的怒火，就是喜欢捣乱。借是上古的力量吧。就应该被毁灭，坟墓也关不住我，坟墓也关不住我。有人定炸弹吗？风暴来临，我们的家，我们的路。我的刀刃可以歇息，我们的家，我们的路。风暴来临，加入或死亡，或死亡后加入。
功。进攻。乖龙报告。风暴来临。坟墓也关不住啊。血肉之躯真是软弱。坟墓也关不住啊。布莱恩，对上拉杰。他们是起源大厅的守护者，小心。矮人，你想寻找答案，但是你只会找到死亡。以沙为雕塑。小恐龙乖乖。要帮你点个火吗？我没时间玩游戏，快逃！感受阳光的威力吧！聪明的家伙，完工了。要帮你点个火吗？我能汲取太阳的力量。Thank you.
报告。小恐龙乖乖。小恐龙乖乖，先让你的灵魂阳光会照耀你。布莱恩，对上愤怒灾祸领主。灾祸领主，滚回地底去吧！太好了，你真的暴怒了。我的黑铁酒吧，那东西也太大了。
伊丽丝，快来帮我！保持专注，他没办法再生，尽可能造成伤害，之后一定能解决他。他生来就是要被摧毁的。守住大门！小恐龙乖乖，我好像找到什么了，别想驯服我。在玩命的关头，太不可靠了。差了。
面对你最不堪的下场吧。我没时间玩游戏。我去！怎么你也惊？不留活口，长城断。小恐龙乖乖，真是让人心暖的景象，是间旅店。哇哦，这个地方还真是大，需要帮忙吗，朋友？来看看你到底需要什么。你要买通他们，这主意不错。
灾祸领主。灾祸领主，滚回地底去吧！你可无法驯服愤怒，矮人。你已经充满愤怒了，非常好。我好像找到什么了，小恐龙乖乖，这生来就是要被摧毁的。摧毁什么？我真的要发火了。受我的怒火，好像不太安全。完工了。想驯服我，怎么个裂掉？残酷就是力量。
备变成历史吧。这下需要时间做好准备。反攻啊！没人可以承受我的怒火，你的力量。准备变成历史吧。完工了。准备变成历史吧。时间玩游戏，准备变成历史吧。向上一只神狮，没人可以承受我的怒火。不留活口。到血都沸腾了。哇，好痛！好吧，从头来过，继续挑战。帽子给我。
李诺，对上德拉萨。区区馆长亮晶晶，你有亮晶晶吗？多谢你帮我把宝物都搜集好了。你看看这些古老的泰坦玩意儿。我也是。李诺，不要跑来跑去乱按按钮跟开门，那是布莱恩的工作。噬巨怪不吃魔法，噬巨怪就爱吃甜甜。生来就是要被摧毁的。我吗？李诺，对上萨德。哦，还有别的加特林魔杖？你喊我撞武器了？魔杖大战，来对决吧！你要用法术吗？我也要。全面通气，不论死活。你要用法术吗？我也要。有时候把全部的法术都射出去就对了。
又闻到法力。嚟啊，试下运气。启动。下一个法术会是什么？谁知道啊？还好吧，有点太少李诺，对上机器乔鱼，又学分了。当然，还有拯救世界。
谁比过信呢？哈哈！为了部落，我的小宝贝，烈火大锅费。冰爱是咖啡加香槟草，还用高岭冰外加法力粉，马上来。出发吧。准备行动。贯穿。你的就是我的，我的还是你的。生生不息。用火给咬咬。为什么？有家小旅店，我可以在这里找几个帮手。哦，看到熟面孔感觉真好。嗨，你好，很高兴能在这种时候帮上你的忙。谢谢光临，这对我意义重大呀。李诺，对上霸吞。有十分了。
当然，还有拯救世界。你叫醒我干嘛？要用法术吗？我也要。要帮你点个火吗？想要新朋友。来烤肉吧。来烤肉吧。哇，行啊。进攻哪里？坟墓也关不住啊！我们会活着。坟墓也关不住啊！可以玩了，每个人都该有第二次机会。醒了，把钱给我们，我要管控。嘿，臭小子。欢迎参观展览。倒杯冰爱仕咖啡加新编草还用高领冰块加法力粉，马上来。兄弟会将获得小心饲养，他一累就生气。我不能力量啊！准备上路。你的就是我的，全都是我的，还是我的。
参观展览。为了堕落瑞根，坟墓也关不住啊。是要被摧毁的。希望没人发现，希望了。少说话，多打架。本来在做好梦。坟墓也关不住啊。要用法术吗？我也要。全面通气，无论死活。我渴望复仇，你将会受到制止。这需要很多绷带。出手吧，
李诺，对上维拉。邪恶阵线呐、啊，我讨厌那些家伙。你就是那种乖宝宝、好孩子吧？你要用法术吗？我也要。我们帮主人抢。我们帮主人抢。魔力能插进。亚基森铁匠最厉害。摧毁的。我也要。哦，有彩虹。亚基森铁匠最厉害。打翻路基，可可路基，升迁加薪了。故事结束。机会可不是随时都有。
你的就是我的，我的还是我的。阿浩，阿仔，进来！我要炸一大包。铁匠最厉害，行了行了，这是你应得的，你肯定会干出一番大事业。又闻到法力，没人可以承受我的怒火。冷静冷静，医生来喽。哦，我每日都挫死一堆人。快点给我们，我要反抗。你可不是我的老板。压倒性的科学力，我们是一体的。
六杯冰爱仕咖啡加仙边草，改用高岭冰块加法力粉，马上来。你要用法术吗？我也要。现在该结束了。我喜欢这种充满活力的团队合作环境。我有一天会跟你一样。现在该结束了。烈火大锅沸。有家小旅店，我可以在这里找几个帮手。哦，看到熟面孔感觉真好。哇哦，这个地方还真是大，需要帮忙吗，朋友？冷静啊，李诺，你碰过更难搞的状况。聘用专业人士，哈哈，我喜欢你的风格。东西让我起鸡皮疙瘩。
法术啊，我也要。整个丛林都是我的菜园。厉害。法术吗？我也要。给我冷静一下。我早就想说这句台词了。我的家，我们的追随卡利姆斯，会四分五裂。我们的家，我们的墓，把钱给我们，我要反抗。嘿，臭小子，入侵者离开！你根本不了解我的能耐。复活，比活着的时候还好。臭小子，看仔细！我是武剑大师，要学翻了。我们的家，我们的墓。Thank you.
国必将国起来，且帮助神族的力量。商品最划算，我是自由的。你要用法术吗？我也要。飞机经逃了，安内听好，要帮你点个火吗？你会这么鲁莽的攻击太阳吗？我的力量，生来就是要被摧毁的。没人可以承受我的怒火。我有祸。
要用法术吗？我也要用高引能万加法力，马上来。你有什么，我就摧毁什么。你敢站在巨人的肩膀上？是炎魔。你的就是我的，我的还是我做着梦而世界为之颤抖。呀呀，要用法术吗？我也要。为了不红不生，杯冰爱仕咖啡加香边草，改用高领冰块加法力粉，马上来。我没货啊！纯净之水的力量啊！把钱给我们，我要反抗！嘿，臭小子！用法术吗？我也要。我的商品最划算。快逃吧。行了。
快逃吧！醒了。冷静啊，李诺，你碰过更难搞的状况。看啊，这玄妙的宇宙。看啊，这玄妙的宇宙。看啊，这玄妙的宇宙。回归虚无吧。要用法术吗？我也要。我没牌了。
李诺，对上愤怒灾祸领主。有学分了，当然还有拯救世界。李诺，你还是这么浮躁啊，而且容易动怒。上演的是奇妙魔法的故事，起来吧。
两个伙伴。我们必须团结一心，携手合作，为达拉团。我有斧头妖魔，我的刀刃渴求鲜血。那也叫魔法吗？全面通气，无论死活。那也叫魔法吗？我的商品最划算。要敢抗战，脆弱无用。我的怒火，
新的科学力量。攻击！你要用法术吗？我也要。知道，让他们都知道。你有什么，我就摧毁什么。太可怕了！要有灵魂。你的就是我的，我的还是我的。你的就是我的，我的还是我的。
的命运已定，你的气数已尽。倒杯冰爱仕咖啡加新边草，改用高领喷再加法力粉，马上来。击倒！向尖牙和利爪屈服吧！倒杯冰爱仕咖啡加新边草，改用高领喷再加法力粉，马上来。快点给我们，我要快跑，小子！烧吧！
臣的大军。缺陷就是你的力量。他的刀刃渴求鲜血。刀刃渴求鲜血。还好像有点太少了。撕开，折断。为了暴风王国的荣耀，我没牌了，终于发功。小的，你的缺陷就是你的力量。雷董，唔欢迎你啊！